就是让一个人住进另一个人心里。简单的，只有思念，只有挂牵，幸福的，偶尔甜蜜，偶尔伤感，无欲无求，无关风月，只因心意相连，无怨无悔，无关距离，只因心意刻骨，爱到深处是无言，情到浓时是眷恋，不求彼此拥有，只愿一生相守，不求朝夕相见，只愿心灵相伴。最真的爱是心灵深处的温暖，最暖的情是精神领域的共鸣。话不再多，入心最暖，情不再热，贴心最真。人难过的时候不说，最脆弱沉默的时候不语，最失落真正的关心是心灵的抚慰，真正的拥有是生命的作陪。当你无助，只需一份勇气；当你彷徨，只需一种支撑。一句心疼暖到落泪，一发体贴感动心扉。懂你的人是你心安的理由，是你慰藉的港口，更是你温暖的源头。一个懂你的人胜过万千过客，一句懂你的话更比无数安慰。有时候我们不是在等一个人，而是在等一种熟悉的语气，一种习惯的气息。也许只是说上几句就能让心里踏实，也许仅是看上几眼却能感觉温暖。认识久了总是身不由己的想念，感情深了难免不由自主的挂牵。感情这种事从来没有为什么，只要两心懂得就是最暖的陪伴，只要两情相悦就是最好的情感。生命中有一种陪伴叫做你若一直在，我便一直爱。其实感情有时候无需太多的浪漫和言语，只要彼此懂得，哪怕不言不语也是一种默契，也是一种交流。那份爱虽然不再热烈，却也心手向前；那份爱虽然不再缠绵厮守，却在心间徜徉。无论时光如何流逝，那份爱依旧在蔓延，想起它就有一种莫名的感动。真正的缘便是时光不老，我们不散。每一份感情都不是一路平坦的，也有风雨，也有荆棘，也有伤害，也有泪滴。因为彼此真正的在意，才有不经意的自私；因为彼此害怕就失去，才有原谅后的珍惜。真正的感情不是不吵不闹，而是吵闹后依然在一起；不是没有心痛，而是心痛后学会如何相处相依。心动只是一时的美丽，心动才有一生的不离不弃。让爱在一起，让心在一起，让生命在一起。一朵花开在春天是美好，一片绿叶映入眼帘是清新，一个人放在心中是牵念。这世间总有一外风景，虽途经万千看过便不忘；总有一个人，虽历经千回百转遇见便不悔。尘封是初识的模样，而心动回忆是真心的交织，而感动这世上最温暖的事，莫过于有一个人可以暖暖的住在心底。一份好的感情不是追逐而是相惜，不是纠缠而是随意，不是游戏而是珍惜。浓淡相宜间是灵魂的默契，是思念的诗意；远近相安间是自由的呼吸，是距离的美丽。可以肆意畅谈，也可以沉默不语，因为心懂；可以朝夕相处，也可以久而不见，因为爱在。走过的路脚会记得，爱过的人心会记得。世上最牢固的感情不是我爱你，而是我习惯了有你。所以不要害怕时间，如果爱得足够深，时间便会让深得更深。时光一晃多年，而我依然爱你，于是就明白彼此依赖才是最深的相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